当过敏性鼻炎发生的时候，如果合并有并发症，比如过敏性咽炎，那么会引起咳嗽。另外，如果鼻炎出现鼻后滴漏，分泌物刺激咽腔黏膜，也会引起咳嗽。当过敏性鼻炎合并有过敏性咽炎的时候，由于嗓子痒，就会出现刺激性的咳嗽。另外呢，如果鼻腔有鼻后滴漏，有分泌物刺激到咽腔黏膜，也可以引起咽部有咳嗽。所以当有过敏性鼻炎发生的时候，出现嗓子痒咳嗽，那么可以用口服抗组胺的药物就可以控制症状。如果是由于鼻后滴漏，分泌物刺激到咽喉部黏膜所引起的咳嗽，那么需要口服粘液促排剂和治疗鼻炎的药物控制鼻涕倒流，那么咳嗽的症状呢也可以得到很好的缓解。